小羊点心铺开饭喽！欢迎收听小羊点心铺。今天是星期四，我们今天要吃的是喜乐牛奶。神的话能使我们灵命长大，让我们一同来享用这段关于喜乐的经文吧。今天的经文是在诗篇35篇9节：我的心必靠耶和华快乐，靠他的救恩高兴。听说现在很多小朋友都是跟着电视保姆或是手机平板保姆一起长大的，你也是其中之一吗？有趣的影片、精彩的卡通，是不是一下就把你的眼睛给吸住了，跟着哈哈大笑，想要一集接着一集看下去？这时候如果父母提醒时间到了，不让你继续看了，高兴的心情是不是马上被愤怒取代？你突然变身成一只小狮子，向爸妈发出生气的怒吼。明明刚才很开心，怎么一下心情就变得这么糟呢？其实这一点都不奇怪。专家解释啊，人的情绪就像是一个跷跷板或是秋千，一边是快乐，另外一边是哀伤痛苦。打电动、看影片、滑手机，就像一股力量把跷跷板压往快乐的一边，或是让秋千往快乐荡。但是当刺激力道消失，跷跷板或秋千自然会倒向哀伤痛苦的一边。在这样的情绪震荡之下，很多人甚至得了忧郁症。然而从神而来的快乐跟世界上五花八门的娱乐不同，天父给我们的礼物是平静安稳的喜乐，就像坐在一颗稳固的大石头一样，不用担心摇摆晃动或是摔跤跌倒。让我们再一起来背诵这段经文吧。诗篇35篇9节：我的心必靠耶和华快乐，靠他的救恩高兴。诗篇35篇9节：我的心必靠耶和华快乐，靠他的救恩高兴。你都记住了吗？让我们一起来用这段经文祷告。亲爱的天父，成为你的孩子，让我可以单单靠着你而欢喜快乐。世界上创造了许多有趣好玩的事物，我也享受在其中，但真正的喜乐只有来自于你，没有其他的东西可以取代。小孩这样感谢祷告，是奉我主耶稣的名，阿门。